这个烟往上抽了，看到没有？太猛了！昨天晚上来到独库公路山里面的一个停车区，在这里露营了。晚上这个山里面特别冷，还好我有这个取暖炉可以取暖。而且晚上这山里面基本没什么信号的，现在白天稍微有点信号。边上这个风景特别不错，红色的山体特别壮观，等下出去看看。外面在发着电呢。昨天捡那个煤太耐烧了，现在是下午的1点钟左右，那个煤从昨天晚上到现在10几个钟了，还在烧着，这里面特别暖和，一整晚的是直接这样穿着短袖在这里躺着睡觉。滴点水进去看看，还有点红啊，还在烧着，不过基本上快烧完了，碳化了。外面的气温还在0度左右，特别冷，穿个外套先。这衣服晾晒在这里，天气特别好。看看那边的山体，这停车场这里一辆车都没有来啊，特别安静。昨天是看到这马路离停车场太近了，太吵，我就跑到里面去露营了。看那河里面的水也结冰了。哇，收获一块，不大不大，到账。哇，那边那些都是煤厂吗？你看那里还喷火。哎，这块不行啊，这块是大卡的，看。这2块可以。今晚就在这个山里面露营了。这个地方是我上次露营过的，就是那一次在路上捡到那个大卡的煤啊，在这里点燃了，然后冒很大的烟啊，把我那个锅底都熏黑了，就是这个位置。现在再来这里多了一滩的水啊，他们把那里拦起来了。这里面特别安静。我上次露营是在这个位置，但今天晚上我打算在那里露营，就不过来了，这里坑坑洼洼的不方便。就我上次烧的那种煤，你看那个碎屑还在这里。这种只有用那个鼓风机才能够烧得着啊，取暖炉不行的。这次回来多了点东西啊，还有个拉杆箱，你看。然后有个婴儿车，哇塞！
今天主要是花了很长的时间去充电了，因为天冷了，这个发电效率降低了。充到了下午的4点钟我才出发了，在路上捡点煤也耽误点时间。今天也跑了个几十公里来到这里，明天就一路从这个独库公路返回去了。接下来我要去另外一个地方，一个好地方。这个煤都是从这边拉到外面去的，所以掉到这边这个方向比较多的，所以明天我从这个方向回去肯定捡了不少的。过来的话只有少部分的被我捡到了。那天晚上烧那个煤这里面雷雨交加的，在这里度过了一晚上。捡点柴火，把那个煤先点着先。一到了晚上特别冷。今天又捡了几块，加起来不少了。捏紧，捏紧，就是本来是用手可以捏的，他说我不想用手捏，所以我就用这个捏。外面太冷了，进到这个小房车里来了，就等这个温度慢慢升上来了。这个地方一格网络都没有。天气冷，烧锅水来用。把这个拿走，火力就旺了。26度，这里面就暖和起来了。上次在网上买了一个小抽风机，动手把它改造一下，打造成一个抽油烟机啊。以后遇到那种恶劣天气的时候，就能在小房车里面做饭吃了，不要在外面受冻。还配了一根这个，还要接线，这是个开关。这种直接抽就行了，还要撒盖子。它这是方形的，我不需要那么长的线。插电试一下，哦，可以哦。我这边水开了。我本来打算在这个地方打个孔，把这里直接伸出去的，但是后面想一下，它是这样平着的，锅在底下，也不能对着它吸，这样的话效果肯定会特别差，还是这样子。我本来是打算像以前要把这个空桶切出来，然后装在这个位置来作为抽那个油烟的，因为这个桶是圆的嘛，这个是方的，装上来的话就不合适了。这样行不行？哎，这个抽风机的纸箱可以啊，把它切矮一点啊，就这样子固定住，然后底下用胶带缠住。没有，不行啊。这样它不就是方的了？然后
后再这样压下去，把它扩展开来。就这样扎一圈，再切几个出来。行。大致意思就是这样了。丑是丑了点啊，但是应该实用。到这边就这样，刚好这里有几个孔，先把它固定上。好，4个角都固定好，稍微密封一下。好，这样就成型了。这样啊，在这里做饭的话，这样抽走那个油烟。再剪几根铁丝，把它固定上。行了，就这样啊。还要把这个管子伸到外面。本来不想用，就直接拿出来就好，方便的很。这里做了个挂钩，这开关刚好是在中间的位置。它短一点的话，我就不用，直接插就好了。掉了一节在那里，被烫坏了。哎，这样不就行了？刚好。再从这里打个洞出去，打了洞的话，这里就要粘起来了，就不需要这个地方开窗了，直接从这个洞的位置去开窗就好了，关窗。可以。它这个管子还比这个大一点，所以这个管子可以伸手出去。这个管子上次我试过，小了点，手不好伸。这地方再加一个这个，不用抽油烟机的时候，就把它放上来。好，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了，试一下这个抽烟效果怎么样？我还没试过呢。开启，这个烟往上抽了，看到没有？看看外面，哦，可以啊，全部往外冒，这烟太猛了。煎个鸡蛋，煮包泡面吃，今晚不吃米饭了。有这个抽油烟机的话，这里面煎鸡蛋也不用担心油烟的问题。开。泡面还挺香的。开吃了鸡蛋泡面了。这以后天气冷的话，随时都可以在这里面做饭吃。我看到有些朋友说，那种大卡煤啊会反光那种煤，那种是无烟煤。这不可能啊！就上次我这同一段路捡的这种煤，那时候就是在这个位置烧的，就那个鼓风机吹来，浓烟滚滚的，比我捡那种低卡煤那个烟还要浓。这种低卡煤它前面有点烟，到后面烧的差不多了，红了之后，基本上就没烟了。
恰恰相反了，这种低卡的反而烟还少一点。就是我自己用的，我自己知道，用了这么久。偶尔吃点泡面也不错。